你知道吗？我们赖以生存的地球目前正在进入一个更高的能量频率时代，地球的整体能量正在扬升。你会发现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意识到自己的生活与个体能量磁场之间的关系，同时也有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加入到提升内在能量、改善自身磁场的修行中来。其实，宇宙间万物的本质就是能量，99%的无形物质决定了1%的有形物质。通常情况下，一个人的能量层级在一生中是不太可能发生显著的变化的。如果没有经历重大的事件的触发，或者说受到高人大师的引导，我们大多数人的能量层级一生中大概只会提升5个点。一个人的能量层级如果能从200以下提升到200以上，那就将会是一次重大的飞跃，甚至可能会改变一个人一生的命运。那提升能量的秘诀又在哪里呢？如果你掌握这个方法，你的人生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，你的运气、你的事业、你的人生境界与格局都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你种了这个福德田，什么时候有收获，你不要去管，你只管种。你不能有任何执着，要做到无我的付出。就是说，我虽然为你做了这么多事情，我做完了就跟没做一样，我自己都不记得，也不执着，也不当回事儿。你就训练这个，只要你能够坚持这么训练，你得的是清净心，这是开启智慧的关键。到了一定的程度，你会出现意想不到的效果，就是你的智慧突然会呈现出一种你想象不到的绽放。现在我们就来探讨这个话题。今天这个内容很重要，建议你耐心看完，你能听懂了，一下就开悟了。所以，请先放下手头的事，仔细地聆听。当一个人一旦达到无我之后，你的磁场中所有的正面力量将瞬间爆发，全面爆发。只要你走在追求无我的路上，你的磁场就在不断的提升。不一定非要说我达到完全的无我，只你走在这条路上了，你努力1分都有1分的磁场的提升。就这个是效果最快的，改变一个人气场效果最快的。接下来给大家讲关于我的真相。我是一切痛苦的根源，也就是我们所有的烦恼都是由我生起的。比如说，贪心是我贪，嗔恨心是我恨，我怨。有我就没有格局，只要你有我在，你就别谈格局。你我越重，你越是没有格局。其实扩大格局的过程就是消除我的过程，这个过程本身就是在修行。如果你们平时对我的执着不削弱它，那有我的利益只要受到冲突，我们马上就起烦恼。一起烦恼，我们的糟糕的对境就很容易出现。不要老是说大家要有格局，要有格局，这就变成喊口号了。你得知道，一个人的格局扩大，他需要从我上开始下功夫。但这里就有个很严重的问题了，我们天天说我到底是什么呢？我在哪里呢？我们潜意识里的我是有3个特征的。第一个特征是唯一，
你潜意识认为我是独一无二的。你比如说这个小时候的我跟现在的我，这是一个呢还是两个呢？你肯定认为是一个。到现在难道你认为是两个吗？你总说我小时候，我现在老了，不就是同一个我吗？唯一一个。第二个特征就是恒定，就是我的状态在变化，但我不变。如果它老变，你肯定就不会觉得有唯一一个我。如果你能认识到我是变化的，你就是不是一般人了。第三个特征，我们会认为这个我是能做主的，这个我说了算。所以为什么我们总觉得自己很厉害，总觉得自己是理性人？你说为什么我觉得我理性？我是理性，是我自己能做得了主。这是我们对于我的三个潜意识认识。那你要破这个我，你就要对我进行观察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三个特征都是不存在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对我去观察了。如果它既不唯一，又不恒定，又不能做主，那至少它跟我们潜意识那个我是矛盾的。在我没有讲之前，你是不是把潜意识的我一直当我来着？看到这里，你是不是有个大大的疑问，怎么把我弄没了呢？其实到这里就是在动摇你的认知，就是把我弄没了才是我们的目标。因为有我就有烦恼，有我就没有格局。你不把我弄没，烦恼怎么除去呢？那么我们把什么当成了我呢？有人说是身体。如果你把身体当我，如果剁掉一只胳膊，你的我能不能减少10%？不能。4个胳膊都剁了呢，好像一点也没少。可见你把身体当我，肯定是个错误认知。还有人说这个说话者是我，那么真是我在说话吗？你明明是嘴在说话，你是不是又把嘴当我了，对吗？那我问你，你说什么话你能做主吗？你以为你能做主是吧？别人碰到你说眼瞎呀，我就问你，眼瞎这个词是你做主说的吗？你自己也知道不应该这么说，那为什么这么说了呢？做不了主了吗？那想法是我吗？你会觉得我认为想法做主了吗？其实他也没做主，你都没想，他自己冒出来了。你坐在地方正愣着呢，啪，出来一个东西了。你都不知道为什么小学同学突然冒出来了，而且今天有一件不开心的事，你不让他想，他就非在那想，根本就做不了主。他就又想这个又想那个。通过这个我们判断分析发现，我不藏在身体里，也不藏在语言里，也不在想法里。现在一分析，他这个3个条件已经崩塌了。那为什么会觉得有个我呢？这个我是怎么出现的呢？接下来的内容就你要理解了，基本上你就能开半个悟。真有我还是假有我？什么叫真有？什么叫假有？真有就是不依赖于任何条件而存在，依赖有条件才存在，叫临时有。就是因为有这个条件存在，所以它才存在。如果它不存在了，它就不存在。那如果一个东西存在，它不依赖于任何条件，不管你所有条件都没了，都撤了，
它还存在。这个叫本来就有，这种本来就叫真有。那问大家一个问题，这个我是真有呢，还是临时有？你觉得这个我需不需要依赖于条件才存在？这个问题很关键。如果这个我依赖于条件还存在，不是本来就有，那只要条件没了，它就没了，对吗？那就这个我是可以去得掉的了。如果一个东西它本来就有，它不依赖于任何条件，它本来就有，你能去得掉吗？你肯定去不掉，对吧？现在就有个问题了，古圣先贤让我们去掉我，让做到无，我让做到我空，那必须得有个前提，就是这个我不能本来就有。如果它本来就有，你是去不掉的，它必须只能是临时有，或者幻有，或者假有，不是真实的有。就是因为一种条件存在它才有的。那现在我们看这个我是怎么出现的。比如说你坐在这里，你啥事没有，什么也没想，或者说刚睡醒，迷迷糊糊，这个时候有我吗？如果你觉得我睡醒了，那是因为彻底醒了。你要迷迷糊糊，傻不愣登，这个时候你能觉得一个我的存在啊？突然有人说滚开，好狗不挡道，这个时候我就突然有了。这个我怎么有的？它是不是依赖于对方说了一句话，意是一分别，他一个骂人的话，我就突然就出现了。也因为这个，我是因为依赖于一个人骂，再加上你有一个分别，这个我就突然出现了。假设他骂你，然后你没听见，我会生气吗？不会。但是如果你什么都听得见，没有人骂你，你也不会为我生气。所以这里面有两个条件，有人骂你，同时你还得能够分得清楚这是什么。外境出现不能阻止，是吧？人家就是要说话，你能让人家阻止吗？但是你不分别，你能不能做主？就是说，所谓的修我，就是把分别去掉，就是如何做到不分别，就是心不动，叫如如不动。这时候这个词你就知道什么意思了吧？我们经常说如如不动，如如不动就是我心根本就不分别，不动就是定力，你根本就调不动我去分别。你一说话，我一分别，我就出现了。这个我就是你分别出来的一种错觉。所以大家要明白，我只是人分别出来的一种错觉。我再给大家举个例子，比如说你眼睛有个毛病，一抬头看见天空中有一朵花，这个花是真有呢，还是错觉？是错觉，对吧？如果眼睛好了，花就没了，对吧？由于你眼睛有毛病，一抬头天空中有一朵花，然后你就问，你们有没有看到天空中有一朵花？他说我没看见啊。这时候你就会怀疑你眼睛有毛病。假设眼一抬头看见天空中有朵花，就问旁边了，天空中有一朵红色的花，你看见没有？他就说对呀，确实我也看到天空中有一朵花。这说明什么？他眼睛也有病，对吧？然后又问了李四，你看到天空中有花了吗？他也回答说看到了。这说明什么？他眼睛也有病。结果你问了一堆人都看见了，
问了所有人都看见了，这个时候你还会怀疑你眼睛有病吗？都看见了，那不就事实就是有朵花吗？这个我就是这样子的，因为都病了，所以从来没有人怀疑这个我有什么问题，从来没有人怀疑过这个我是个错觉，都看见天空有朵花，这花不变成事实了吗？所以我们长期以来把假有当成了真有，70亿人口就有1个人眼睛没病，然后这个人跑来跟你说你们都有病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你们这些人肯定会说你才有病呢，是不是这样的？这就是圣贤讲法很难讲的原因。都看见了，就你没看见。你说我们都病，就你是没病的，谁信啊？这个东西你怎么说服人家呀？然后他就给你讲道理，摆事实，讲道理，推论，给你搞一堆，结果就是这件事情有的人信了，把病去了，有的人不信，这就出现了只能度有缘人。那有人又抬杠了，他说我们都看到眼中有一朵花，你没看见，你说我们错了，你对的，怎么证明我们错了你对的呢？那看见花有什么不好吗？你什么都没看见，有什么好的？就反过来问，我们都认为有我，你认为没有我，怎么证明没有我是正常的？有我就不正常。我们也可以说你没有我也是眼睛有病了，眼睛好的都是能看见的，眼睛不好的看不见，正常人才有我，不正常人才没有我。怎么证明你那个正常，我们这不正常呢？圣人说什么快乐什么就正常，什么痛苦什么就不正常。你觉得你那个正常，但你那个不快乐。你说我这个不正常，那我很快乐，我很自在，我很幸福，我没有痛苦。你说痛苦才正常，不痛苦的不正常，那确实是你这个正常。你也非要说有痛苦才正常，那个不痛苦的不正常，有智慧的不正常，心清净的不正常，智慧光明的不正常，无忧悔的不正常，无疑惑的不正常，心慈悲的不正常。那确实你们都正常，你也非要这么定义，这就看谁定义正常和不正常。所以这个古圣先贤为了给我们讲真相，费老鼻子劲了，因为我们都看见天空中有朵花，就他一个人没看见。但是他厉害在哪？他厉害在他知道你看到天空中有朵花，他看到了你看到的花，同时他也看到了那是你的错觉。所以当你恢复本来的时候，你知道它没有花，同时你还知道他看到了花是什么样，这就是觉者。但是我们认为我是真实存在的，绝对不会认为它是虚幻的。那现在大家从理论上接受了是虚幻的，不真实的。但是虚幻的我存在不存在？虚幻的我是存在的，因为它是虚幻的我吗？但是这种存在是一种虚幻的存在，是一种不真实的存在。所以教家有幻有，其实修行就是把这种幻觉去掉。道家把去掉我的状态叫无我，叫真人；佛家把去掉我的状态叫我空；儒家把去掉我的状态叫闲人。这是关于我的第3个问题。
当然，具体怎么样才能让我彻底去掉？我现在感觉还有啊，这么长时间的执着，哪那么容易去掉啊？眼睛有毛病还得滴眼药水了，滴眼药水你不得等个几天才好，所以说它要好，这是需要训练的。把错误的感觉去掉它，你就得用一种正确的感觉去替代它，这就是一个过程。去掉我的方法就这是一系列的方法了。所以现在你知道，你做任何事都要关注自己的心，不要被事情本身控制了，忘记了心灵的状态，你是被妄心控制了，胡思乱想，还是始终安住，不生执着，不会慌乱，从容淡定。如果是后者，就叫虚静。做什么事都要养成从容、按部就班、不急于求成的习惯。日久天长，浮躁的心就会沉淀下来，你的生命也就变了。当你明白虚静的心态时，你的身上就会出现一种不一样的磁场。生物场，为什么善心比丘说佛陀身上有光，就是因为佛陀的磁场不一样。不过他虽然能看到佛陀身上的光，却不知道佛陀身上为啥有光，把佛陀当成一般人，这就是他最愚昧的地方。最近流行有一个能量表，说你处在什么心态时，你的能量级是多少，会发出什么样的光，这是有道理的。它是一种生命表征，证明你的生命发生了客观的变化。所以我们要学会不去计较，学会绝思绝虑，不要想太多，事情来了就应对它，做完之后不管怎么样都不去牵挂，这样你就会慢慢变得专一，做什么都很专一，你的执着就会越来越少。当你没有任何执着时，你就和大自然融为一体了，这时你的真心就会跟天地灵气合二为一，你就能采到天地之灵气，你会觉得非常轻松。西方有人专门做过实验，一个人就算非常疲惫，一旦进入无我的虚静状态，并且安住上若干秒之后，他的所有细胞就会充满活力，这就是入定，很有意思。这说明宇宙中可能有着某种能量，当你的生命频率接近它，甚至跟它达成一致时，它就会成为你的生命能量。这个说法有道理吗？有道理，我自己经常会有这种体验，哪怕我很累很累，只要眼睛一闭，心放空，在虚静中待上几分钟，最多10几分钟，我的生命就会重新充满能量。很多道人也有这种体验，他们可能结不了丹，可能修不成阳神，但他们都有过这种体验，他们都曾经有过跟大自然合二为一，身心皆忘的瞬间。有些人不贪恋红尘中的娱乐，醉心于修道，就是因为这种状态太美妙了，比红尘中的任何享受都更加美妙。所以你如果觉得累了，不妨给自己的心放放假，把所有事情都忘了，在一种没有执着的状态中静坐一下，半个小时也行，1个小时也行，不要求什么结果和觉受，
你也不要因为听我说了这种体验，就有意的去寻找这种体验。如果你有造作心的话，你是进不去的。哪怕在做事的时候，你也要训练自己，让自己进入虚静的状态，不执着过程，也不执着结果，一边专注地做，一边观察万物的变化。永远不要被纷繁的现象和变化卷进去，永远不要迷失，永远不要渴望什么不变，也不要害怕什么会变。因为你渴望也好，害怕也好，该变的时候它都一定会变。你执着不了，不如让自己安住在虚静之中，享受生命最美好的礼物。像老子这样，将一切都看得清清楚楚，但永远不被搅进去，永远这么淡淡的活着。道家说的彩丹也是这样，在虚静的状态之中，你的生命会分泌出一种东西，现代医学称之为内分泌，道家称之为精气神的精气，藏传佛教称之为明点。当一个人非常焦虑时，他的内分泌就会失调，久而久之，他就容易得抑郁症或者狂躁症。前几天我遇到了一位朋友，他说他的孩子得了抑郁症。我说没关系，只是内分泌失调了。他觉得很奇怪，说医生也是这么说的，还说孩子的脑子里缺了一种分泌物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我告诉他，我早就知道了，那种分泌物专门让神经产生兴奋反应，这个功能受到抑制，这种东西没了，神经就兴奋不起来，情绪就老是抑郁。所以抑郁症病人在心理和生理上都有问题。如果他破除所有执着，始终安住在虚静状态之中，没有牵挂，大自然就会他补充精气，修复他的身体，他的病就会慢慢好起来。在所有牵挂之中，情是最可怕，情欲、色欲最伤身体。所以一般来说，过去修道要求戒掉情欲，斩断情欲，不能牵挂儿女私情。有个据说有神通的人说，他每次出现情感方面的纠纷，或是出现一些欲望性的行为时，他身上的光就慢慢的淡了。这是有道理的，光是一种生命能量，我们观想的时候，如果把光放出去，不收回来的话，人就会觉得非常累。虽然现代科学没有具体表述，但修道时特别注重这个东西。当你进入虚静状态时，就能把大自然的能量摄入你的身体，这就是所谓的采天地精华，吸日月灵气。这不用专门去学，你只要进入无执、无我、安静、专注的状态，自然就能做到。你可以在生活中试一试，找到感觉时，就尽量把它变成你生活的常态。比如睡觉之前，你可以把自己关空，在一种没有杂念的虚静状态中入睡。做事的时候，你同样可以入空，在虚静中升起关照，在这种无执的境界中做事。如果能进入这种状态，进入这种境界，你就实现了归根，你的气和精都能归根。当你慢慢的实践成为习惯之后，
你就会经常得到大自然的滋养，你的精神气儿就会变得很足，你就会出现神光、灵光。精神的神就是这个意思。过去有一种辟谷的修法，他们纯粹安住在虚静状态之中，尽量少吃东西。虽然他们吃得很少，但因为始终能得到大自然的滋养，所以不会出现什么问题，反而有益于健康。现在也有很多这样的例子，所以保持一种虚静的心态。当你没有杂念，没有执着，向往一种美好的正能量时，本身就是在修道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